来来来，哎，慢点，来。哦，这个底盘高一点。3只腿啊，有个刹车，有个轮胎刹车没有了啊。跟我一样高嘛，差不多。啊，看一下小50啊，今天的焦点。啊！你要走慢点了嘛？啊，跨出来了啊，往外面走。慢慢的搞，慢一点哦。来来来来来，哎，慢点，你要走，倒转去，哦，太辛苦了，往后面倒，掉配件了，慢，好，走，慢点，往哪边倒？往下面倒，往下面，好，来，没烂，只是挂着，来，哎呦，哦，奥迪都开上了，不影响这点修理费，嘎老乡，还有那个索兰托。倒过来，走了，倒转去，找不到点市区的，市区的要走，倒一点，去得小，回风向倒一把。他10分钟都找不到了哈。好，来，倒过来可以了，来，回着一点啊，直着来，好，走，这个是喊死跑哈，好，倒过来，走，挂不住，回站，直的来，走，挂着拖车钩不影响，问题不大。哦，后面3个嘛比到问题了。今天全是国产啊，就一个小日子啊。哎呦，这车，这小车全程拖着走，平路都不走。啊，小日子来了啊！啊，新款大9来了啊！哦，这个猛，对，就它这种效果啊！500来了啊！哦，这个猛，这个也猛啊！这个混动的就是猛啊！哦，平路都不走哎，淤泥不影响，挂绳。好臭啊！这个淤泥啊，快点，臭得很。哦，救援！这么深的水，我操！我看一下国产老奇瑞。救援小日产，啊，最后一个小沟给他自己试一下，这个小沟应该问题不大。
来，匀速的通过。不行。啊，9台车还是10台车？2、3、4个人啊。哦，好多牛。没难度嘛，这个路怎么不敢走了？哦，又到妖精塘了，今天人多，好几十个，后面那堆全是。今天天气好哦。咦，后面还有车呢。啊，那里。今天只有一个两区，其他基本上都是市区的啊。啊，现在准备全程拖了嘛？这个路全程都要拖。上次我交车就到这里。等一下，上面车下来，等一下。啊，上次我就开轿车，刚好到这里啊。今天我们全是越野车，只有一个两驱，拖着走。这个路冲不起来，全是大石头。这地上看，挂在地盘。哦，挂在地盘了，老表。没事。啊，48路啊，记下来是。哦，这个路都修好了，上次几大个坑啊。18路，今天都跑得起来，上次呢震不动啊。哎。要没力了啊！走，夸戳来了啊！我带不带夸戳？很没力啊，感觉是。哎，夸戳，记住了啊！换个档。踩油，踩，不要松，一直走，跟着他们走。这个夸戳怕是假的哦，那小点坡不是上不去，18路都上去了嘛。看一下这个是扣几啊？扣5好像是。哦，要带点惯性嘛，慢悠悠上不了啊。我们18路车主啊，秀下路上不来了，我这沟里面就上来了啊。登山，哦，开始冷了已经。现在海拔4000，倒回来冲着一点。哦哟，太冷了，看后面还多大车。哦，这次有美女啊，就不用我做饭了，不是每次出来都我做饭啊。哦哟，妖精塘的早上，你们看一下，有云海啊，但是我们离得有点远。妖精塘的早上真的是妖风阵吹，看一下这大山，准备下山返回昆明，结束了啊，本次行程。